90这一题呢，哈，是在谈复数，哈，而且是那个复数的那个单位方根，哈，所以我们其实就是从这个单位元里面去看，好，在这单位元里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哈，就是说，其实 d6 等于一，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说，这个单位元，我们就把它怎样，我们就把它切成六块，哈，对，好，那切成六块的话，其实就是等于是60度。120度，哈，然后180，然后这里是200是300，哈，就等于是对应到这六个点，哈。但是因为他说现在 z 不等一，哈，所以这个点不算，所以 z 有可能是这五个，哈的其中一个，哈，所以是这五个其中一个，哦，所以他我不知道他是哪一个，所以第一个呢，z 的等一，哈，z 的绝对值，z 的长度，哈，对，不管哪一个长度都是一，哈，所以当然这可以选。好，那 z 平方呢？对，因为 z 呢，它现在如果是怎样？如果是60度，好，那平方之后呢，其实会变成什么？120度，哈，所以它平方不一定是一，好，但是如果是负一的话，当然平方会是一，但是我们不知道它是哪一个，所以 z 平方，哦，它等于一，这个不一定，哈，对，它可能转完之后会变120，也有可能变成240度，哈，对，但也有可能是100，也有可能会变成360，但是。因为它我们不知道哪一个，所以不能选。那第三个，z3 等于一或 z3 等于负一，哈，对，60度的三次方，哎，的确就会怎样？哎，的确，这60度就会跑到这边来。那这个的三次方呢，就会跑到这里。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就会跑到自己。那这里啊，240度再乘上三，720又跑过去，那这里又会跑过来。所以在 z 的三次方，啊，它的那个。的确，它就变成什么180或者是0度，所以这个是 z3 等于一或等于负一哦，所以这个是可以的。好，但是呢，你四次方之后，因为它原本长度是一，所以四次方之后长度还是一，所以第四个是可以选的。好，那第五个，对，第五个的话呢，它在说这六个哦加上一哦，z 不管 z 其实不知道是哪一个，好，但是呢，这其实这全部加起来会是零。我们从这边转可能会比较复杂一点点哦，因为我们不知道 z 是哪一个。好，其实比较好的切入点是说 z6 等于一，你可以把它写成什么呢？z6 减一等于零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呢，你可以分因式分解成 z 减一乘上 z5 加 z4 加 z3，一直加 z2 加 z 加一等于零。但是因为怎样？因为 z 不是一哦，好，所以这个好，所以这两个相乘等于零，那你前面不是零了，所以只能后面是零哈，所以就可以选第五个。好，所以这题的答案就是345。好，所以掌握到哈，就是说这是一个复数的单位方根的概念哦，要把它掌握清楚。然后相乘的时候就角度相加，但是长度呢，好，长度就是相乘，但长度为一，所以不变。